朋友们大家好，现在呢我是在泽州县柳树口镇的白杨泉河的峡谷。这条峡谷很幽深啊，两边都是巨石崖壁，而且这条河谷当中仍然有水，水质很清澈，有2家渔庄在此营业。这个河谷呢也适合很多人在此戏水啊、徒步啊、露营啊。白杨泉河作为丹河的一条重要支流，发源于临川县鹿城镇侯庄一带，在临川县富城镇台南村流入泽州县的柳树口镇，在歌珍掌村汇入丹河，再往下就是东郊河水电站和绝山景区了。白杨泉河作为一个村庄，相对那条河流来说，显然是太过渺小。它曾经是白杨泉河公社的所在地，管辖过好几个村庄，现在只是北寨村下辖的一个自然村了。这个村子现在看起来很小，只有2片定居点，10几户人家。村中的平地上，我们发现了人民公社时期留下的卫生所。那个时候，它位居这片谷地的中央，独占这一片好风水。2侧的高地上，一座北寨，一座南寨，拱卫着它，那也是风光无限的。由于白杨泉河上游有7座水库，层层截流之下，河道里很少见到水。但是在白杨泉河村这一带，不仅是有水，而且水质还特别清澈，真正配得上泉水一说，这着实让人称奇。从地图上看，白杨泉河村河道里的水源自村东的峡谷里，几乎没有受到任何污染。旱季的时候，它是从山崖里控出来的，可以说真正称得上山泉水、涧水了。村里在河道每隔几十米就修建一处蓄水坝，使这些看似不大的水量形成了层层叠叠的碧波。这河道由宽至窄，由浅至深，到了注入白杨泉河主河道的地方，峡谷陡然收紧，2侧巨石山崖压迫而来，抬头望向高处的白杨泉河大桥，足足有50-60米之高。可见在1万年前，这条涧河的水量也是很大的，否则不会冲出这么大的河谷来。在河道中，我们不时看到有从城市里来到这里的人们露营、烧烤、嬉戏，听着蝉鸣，喝着流水，好不自在。在网络当中也经常看到有在这儿游泳的，由于拦蓄坝不高，多数的地方都比较浅，深的地方也不过2米多，倒是无需担心安全的问题。即便如此，也难以避免作死的事情发生。就在我们去之前的2天，就发生了一个溺水事故。据说是一个酒喝多了的人在此跳水，头扎到河底的石头上，丧失了生命。这么浅的河道，拿它来做跳水练习地，真是不应该，何况还是在醉酒的状态。如果你只是亲近水，感受着清澈的河水，白杨泉河村有足够的惊喜，也有足够的安全感。我就忍不住把手机伸到近前，去感受那水流的跳动和叮咚的旋律。想当年，很多村庄都有这样的一条涧水，夏日潺潺不断，冬日处处冰瀑，那是少年的我们游戏的好去处，现在却需要翻着地图去找了。从村里的峡谷口出来，那是真正的白杨泉河峡谷，即便是夏季也看不到河道中的水。河道的东岸有2处渔庄，利用村里引出来的山涧水养殖珍稀的鱼种进行售卖，据说生意还不错。我是素食主义者，他们自然与我无关。时值中午，火辣的阳光在峡谷中蒸腾，我们加快脚步返回到白杨泉河村里。这里有一个朋友为我们做下了农家饭，大铁锅、柴火灶、豆角、金瓜、卤大米，这样的搭配我从未尝试过，吃起来味道好极了。朋友平时在市里工作，一有空闲就回到家乡打理院子，他和我们一样是热爱农村生活的人。对了，这卤大米的搭配啊，我下次一定得自己尝试一下。